1200，我操！哇，这件新装备配厄萨斯感觉超级做坏的，因为现在厄萨斯都走刺客那一套嘛，可能会比较软一点。然后后面补一件这件装备，感觉没人打得死哎、欸。啊！我操！我真他妈像个弱智。狠狠的捏住，完啦，队友要失误啦，又来了又来了，没关系，我连败组投降可以节省时间。完了，我是不是之前不该说有连败组这个东西？他们发现自己是连败组，就直接干脆输一输算了。预判闪现失败了，哇，这阿里是什么东西啊？阿里又空清了。看能不能找个机会，哇，好爽啊！不知道为什么队友一直投降啊！我都四五杀一死了，看来只能一打五了。白只角色，我现在开到的话，我攻击会有700多哎。来看一下这套装备打巴龙，伤害怎么样？我操！我他妈 Q 打巴龙也太痛了吧！
跪下。1200，我操！这么做坏的吗？攻击力700多啊，不入残血的话应该800多了。我操，太强了吧！这件装备全输出的攻击800多就算了，我他妈4000多血，有穿透，又800多 AD， 还有吸血，怎么打？没想上二，不是啦，小鹿怎么又吵起来了？这其实是怎样？他是在暗示说，只要触发什么关键字语，他就要放推吗？怎么说？这补刀屌不屌？好。有咯，我只是想推线，我都让你推，你不让我干，这都能找借口。对面 AD 突然爆气，是怎样？干活被呛了，拉 DC 拉 DC。干太气了吧！哇，我的攻击也700多了。